结婚的第7年，陈景行出轨了，对方是我的学生。我平静地找到他离婚，却被他拒绝。许攸，你不年轻了，离开我，你活不下去。我这才发现，他早已将我名下的财产全部偷偷转移给了新欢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陈景行待在公司的时间越发久了。许攸，最近这个项目很忙，设计稿到现在还没确定，你能不能先去做你自己的事情？电话那头的陈景行语气不耐烦，我麻木地挂断电话，站在咖啡厅的玻璃窗外，看着店里依偎在一起的人。陈景行此时正温柔地替身旁的女孩擦去嘴角的污渍。那个女孩我认识，是我的学生张若彤。手指紧紧抓着背包，酷暑的天气里，我只觉得浑身冰冷。其实陈景行早就变了，从他开始不回消息，再到最后不回家，这些变化我看在眼里。只是我没有想过他的身边会出现新人。我和陈景行是夫妻，也是名义上的姐弟，彼此陪伴了10几年。他是孤儿，我也是，我们算对方在这世界上唯一的亲人。可到底抵不过新鲜事物的吸引。我回到家，冷冰冰的，没有一丝人气。镜子面前的我，皮肤发黄，双眼无神，因为哭过所以显得红肿，细细的皱纹已经爬满脸庞。我静静地看着镜中的自己。结婚7年，我已经38岁了，原来我已经不年轻了。我打开背包，将一堆护肤品胡乱地抹到脸上，望着狼狈不堪的自己，我背靠到洗手台上，痛哭出声。我认识陈景行的时候，大学刚刚毕业，打小爸妈去世，只有外公相依为命。外公是个老匠人，性子古板，我不爱和他接触。上大学时便逃离了那个小县城。后来再见到外公时，是他躺在医院里。外公走得匆忙，我打理完后事，重新回到小县城。外公生前在这里留下了宅子，大门上的锁已经生锈。我这才想起，我根本没有钥匙。周围的矮墙，大学时我便经常跑步锻炼，这个高度于我来说翻过去很轻松。助跑、上墙、翻身，我稳稳当当地落在院子里。院中没有我想象的杂草丛生，反倒是一片祥和。我拍拍手上的灰尘，朝里屋走去，手还没有碰到门上，吱呀一声，门开了。我愣在原地，一个清瘦的身影站在屋里，大眼瞪小眼，对峙了半晌，我才缓过神，爆发出第一声尖叫。半个小时后，我们便坐到了警局。那个少年就是陈景行，那是我第一次遇到他。爱上你，却要我放手。手机铃声不合时宜地响起，老公2个字刺得我眼睛发酸。我伸手抓过手机，接听键按响，他冷淡的声音传来：今晚公司聚餐，司机会去接你。说罢，他便挂断了电话。我的话堵在喉咙。门外此时已经响起汽车进院的声音。陈景行的公司是我陪着他一手创办的，那些年创业的经历历历在目。我靠在车窗上回想着，我大学的专业是古建筑设计，一个比较冷门的小众专业。毕业后进了一家设计院，工资不高，后来又得曾经的老师推荐，进入大学担任了专业课导师，慢慢攒下了一些钱。陈景行的第一笔创业资金便是我的全部存款。呼啸而过的风吹得我眼睛生疼，我抬手去触碰脸庞，满脸的泪水。夫人，卫生纸在您前面。司机适时出声，我伸手去摸，却摸到一团布料，心中传来不好的预感。那是一件女士内衣，就那样静静地被塞在那里。
我心里泛起恶心，双手止不住颤抖。就在这个车里，在这个地步，两具身体相互交缠，我大喊叫停车子，趴在路边，快要将胆汁吐出。陈景行，他怎么可以？不合脚的高跟鞋此刻磨得我生疼。司机像个机器人的提醒我，时间要到了。我颤抖着将内衣放回原处，我要再等等，一切还不是时候。公司的聚会一般情况下都是高层参加，陈景行此刻穿着西装，在一众股东中显得格外突出。夫人，有认识我的来打招呼。我扯出礼貌的笑容，朝陈景行的方向走去。徐老师，熟悉的声音在我身后传来。我身形一僵，是张若彤。我回头，她穿着白色长裙，满是胶原蛋白的稚嫩脸庞，笑盈盈地看我，脖间戴着前2天拍卖会上被高价卖出的翡翠项链。想来陈景行将她养得极好。张同学，你怎么在这？我反问，却依旧挂着得体的笑。他像是无害一般凑到我身边，景行哥哥带我进来的，他说要我来认识认识，以后毕业了好有资源。景行哥哥，他叫的那般亲密。我看着他，他说的那样无辜，却带着挑衅的眼神。我皮笑肉不笑，是吗？公司每年的聚会都是高层才能来，他对你……我话还没有说完，肩膀被人扣住。是陈景行，他高大的身躯挡在了我和张若彤面前。我带若彤提前接触一下，他毕竟是你学生，也在公司实习，我照顾照顾。他带着护短的意味站在我身前，旁边有人的视线往这边看来，有探究，有疑惑。是吗？那可劳烦你费心了。我转身想走，陈景行却追上来，握住我的手腕。李总今天也来了，你陪我过去谈个合同。他说话时紧紧扣着我的手臂，不容我反驳。我当然知道这是为什么。立一副爱妻的好人设，对于他的事业来说，只会是如虎添翼。李总是圈子里出了名的宠妻狂魔，看着我和陈景行手挽在一起过来，笑眯眯的眼里都是对陈景行的满意和赞赏。我余光看身后，张若彤站在原地，脸色有些苍白。陈总和妻子还真是恩爱。李总的话说出口，陈景行的眼底闪过一丝尴尬，却转瞬即逝。他笑着去迎合，说他很爱我。我冷眼看着他的表现，10几年了，我竟然才发现他这般会演戏。不远处的张若彤手上端着酒杯，眼神却不时地朝我的方向看来。我看着面前的陈景行，他熟悉的容貌早已褪去青涩。这个男人在和我10几年的相处中，在灯红酒绿的诱惑中，他早已变得我不认识了。我默默推开他的手，低声说我去趟厕所。绕过人群，我来到张若彤身后不远处。他看见我离开，消失在拐角，再也坐不住，端着杯子朝陈景行的方向走去。我顺手拿过一杯酒，跟了上去，走到张若彤身边，脚步一滑，撞到了他的身上，杯子摔碎的声音伴随着他的一声啊！所有人回头来看，我和张若彤都被绊倒在地上，他酒杯中的酒都倒在我的身上。我看见陈景行惊慌失措地赶来，张若彤看见旁边的人是我，又看了看跑来的陈景行，竟然流下了眼泪。陈景行没有辜负我的期待，他首先扶起张若彤护在怀里，小心翼翼地问他没事吧。即使我已经一开始知道结局，可真正面对，心里却还是泛起密密麻麻的痛。服务生将我扶起，陈景行责备的声音传来，他此刻似乎忘记了身处何处，眼中只有怀中的张若彤，哭得梨花带雨，环住他的脖子。道歉，许攸。我冷静地看着他，
周围的人越聚越多，但凡有点脑子都能看懂发生了什么。张若彤更加用力地抱紧陈景行，我好疼，景行！周围窃窃私语的声音越来越大。陈景行打横抱起张若彤，大步离开。许夫人，李总凑上来，他眉头紧锁，精明如他，怎么可能看不出来？只是想来我这里求证。我接过一旁助理递来的包，李总见笑了，如你所见。看来我的丈夫有些合作细节没法和您继续说，如果您不介意，可以和我对接。李总意味深长地看我，他身旁的夫人掐了他一下，我先走了，许夫人，有机会再联系。话说到这个地步，我便已经知道陈景行的这单合作快要毕业了，遣散了众人。我拿出手机拨去电话。思月是我大学时期的好友，他是业界比较有声望的律师。我要和陈景行离婚，让他净身出户。我将来龙去脉和他讲完，思月愤恨的声音传来：没有你，他当初连活都活不下去，真是白眼狼！呵，算我倒霉。思月，你先告诉我，我接下来怎么做？我有些自嘲。思月冷静下来，收集证据，你知道。然后我记着，你拥有公司20%的股份。我这才想起来，陈景行在创业成功后的第一件事，便转让了20%的股份给我。然而，那份转让书却在第2年被陈景行收了回去。那时，我觉得夫妻之间不存在你我，便给了。回去找到，然后拿着他出轨的证据找我，照片、视频、录音都要有。我挂断电话，马不停蹄赶回家。空荡荡的别墅里，我连鞋都没来得及换。转让书应该被陈景行放在了书房，我很少来过他书房。找到钥匙，里面干净整洁，如果我没记错，应该在文件箱里。我打开灯，埋头翻找转让书。我翻遍了箱子，却没有看到。心跌到谷底，我又跑到书架前，还是没有。跌坐在地上，我使劲回想，它还会放在哪里？眼睛瞥到角落的保险柜，我鬼使神差地走过去。密码我记得，他曾经告诉我，是我们相遇的日子。我颤抖着手输入密码，密码错误。我闭上眼睛，陈景行，我的枕边人，就这样防着我。眼泪流到脖肩，我气愤，痛苦蔓延。昏暗的灯光，我跌坐在地上，一遍一遍地问自己为什么。10几年了，我不再年轻，也付出了全部，却到最后得到了背叛。手撑着墙壁站起来，摇摇晃晃。我眼角瞥到他电脑旁的一份文件夹，麻木地打开，却在看到文件名的瞬间崩溃了。我将文件砸到地上，终于痛哭出声：陈景行，你个王八蛋！而那份文件是房产转让协议，那份房产是我的，如今转让人给了张若彤。我发疯似的撕碎文件，砸了书房、电脑，书柜被我推翻在地。所有的委屈在这一刻全部爆发了出来。发疯过后，我的头发凌乱，眼睛红肿，满地狼藉之下，我将保险柜抱起，离开了书房。陈景行是深夜回来的，他打开客厅的灯，我在沙发上，眼神空洞又麻木，还不睡。他像无事发生一样坐到我身旁。离婚吧，陈景行。我的声音冷静得出乎意料。陈景行愣了愣，眼睛看到茶几上被粘好的房产转让协议。你进我书房了？他的语气带着质问。这是我家，我为什么不能进？他的眼睛盯着我，漆黑的眼眸里是我看不懂的算计。深不见底。彤彤从外地来，她一个小姑娘，租房不安全。你 TM 要点脸吧，陈景行，别把你恶心人的出轨行径说得那么理所当然。陈景行眉头皱起，许攸，
你爱信不信我？你要这样想，我无法反驳。我深呼吸，让自己平静。离婚，明天就去？不可能。他几乎脱口而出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我将杯子砸到他脚底。许攸，你离开我什么也不是了。你不年轻了，没人会再要你。离开我，你活不下去。他一字一顿说着，像一把尖刀刺得我心口生疼。陈景行，你真恶心！难怪你妈不要你，难过你不被爱。我恶狠狠地看着他。最亲近的人往往知道刀子朝哪里捅最痛。许攸，我们都一样。他闭上眼睛看我最后一眼，转身离开。大门被猛地甩上，外面的天空传来打雷的声音。下雨了。离婚的过程不顺利，陈景行消失了。一时间，我需要打开保险柜，便没有去找。开锁师傅在摆弄时，敲门声传来，监控显示是张若彤。我整理头发，打开手机录音，朝楼下走去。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我看着面前的女孩，今天抓了高马尾，露出白净脖梗上的吻痕。她朝我走近了些，特意露出自己身上红色的痕迹，像是在炫耀。徐老师，其实你什么都知道，可是你做不了什么。呵，当小三破坏别人的家庭，你很自豪。他像是以此为荣，拨了拨弄碎发。不被爱的才是小三。徐老师，景行哥哥不爱你，你大他6岁，他身边应该有更年轻漂亮的，比如我，而不是一个黄脸婆。所以你来的目的是什么？炫耀吗？我反问。他无辜地撇撇嘴，和景行离婚，我会让他给一笔钱，然后离开时，我被他的话逗笑了。到底是涉世未深的小丫头，耍威风到了正主面前，还一副的理不饶人的样子。我建议你去看看脑科。张若彤一个聪明的小三，不会光明正大闹到正主面前。你要是不会当，去网上学学。我的讥讽让他脸上的笑挂不住。景行哥哥不爱你，你缠着他也是让自己难堪，给自己留点最后的尊严。我站起身走近他。你猜是谁不想离婚？你可以去问问你的景行哥哥，他敢和我离婚吗？说罢，我将杯子的红酒从他头顶浇下，凑到他的耳边，从我家滚出去。看着他仓皇逃离的背影，我拨通电话，将所有证据放出去。此时，开锁师傅将打开的保险柜递到我手上，那里面赫然躺着一份文件，是他送给我的新婚礼物——股权的转让协议。我冷静地将文件收起，然后等待着陈景行发现真相的暴怒。学校的帖子上爆出了学生插足老师婚姻的劲爆消息，我的手机快被同事打爆了，我通通挂断。帖子上是张若彤从认识陈景行开始，再到和他睡在一起的所有经过，无数的照片、视频。我点开每一张照片，陈景行看向许攸的眼神带着柔情。很多年前，那双眼睛里住着的是我。纵使当下我将婚姻经营得一塌糊涂，可是我们也曾轰轰烈烈地爱过。那个曾经放下尊严求我带他走，哭着说要娶我、爱我一辈子的人，到底没能扛过时间的消磨。陈景行的电话在半个小时后打来，在我预估的时间范围内，他愤怒的声音里夹杂着不可置信。许攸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没有说话。以往吵架，他总会用沉默来面对我的质问。那时，他冷静得像个机器人，而我像个疯子一样问他凭什么。如今轮到他了，因为另一个女人。许攸，你他妈给老子说话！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他继续说着。我将电话录音打开，你看到了，何必还问？我的语气轻飘飘的。彤彤现在被学校约谈了。许攸，你侵犯他人肖像权，半个小时内把帖子撤下来，不然法庭见。
他深呼吸一口气说完：“这么维护你的小情人，你可以试试。”我反问：“出轨当三的又不是我，你既然怕毁了名声，那你管住你那下半身啊，不然切了，留着祸社会吗？”我得理不饶人的话，难得的让陈景行沉默。他忽然嗤笑：“许攸，你也够贱的，认识你我真后悔。”他挂断了电话，不到5分钟，他发来一句：“法庭见。”我再发消息过去，已经被拉黑删除。我闭上眼睛，长出一口气，又将所有的照片、视频、录音以及股权转让书发给思月。陈景行，法庭见吧。我做完一切，天都黑了。思月发来消息让我放心，他已经在准备整理。我从冰箱里拿出红酒，靠在阳台上。夜晚起风了，吹响了阳台挂着的风铃，清脆的声音在黑夜中显得突兀，好像要将我带回那年盛夏从警局离开。我得知他常年被外公资助着，直到外公去世，也是那年，清瘦的少年拖着伤痕累累的身躯求我带他走。我心软了，带他回到自己租的小房间，将主卧让出，又托人将他送到当下最好的高中。那时我才23岁，每个月的工资刚够房费和生活的开销。自此很多年，我都很少再买过新衣服。陈景行刚被我接回家时，营养不良，1.8米几的大个子，只有不到100斤的体重，脸色发黄，双眼无神，像一个活死人，失去了在这个世界生存下去的希望。于是，厨房成了我生活的一部分。陈景行的成绩算不上很好，但他好学，于是很多个晚上，我都会陪着他挑灯夜读。后来，陈景行考上了一所不错的大学，再后来就是他创业，无数个艰难日夜，支撑我坚持下去的，只有他在的生活。可到底，那个为我套上戒指的人食言了。我将红酒一饮而尽，醉意袭来，躺到沙发上，昏昏沉沉都睡过去。我梦到了过往，陈景行创业时总碰壁，被人为难、欺骗、背叛，那是他当时快要谈下的第一个单子。合作方爱好喝酒，直言如果他将桌上的酒喝完就合作。陈景行不善喝酒，他的胃在过往的日子里，由于经常吃不上饭，落下了严重的胃病。那天直到凌晨，我都没能等到陈景行回来，心里的不安愈发强烈。我找到他时，他正在酒桌上，此刻的脸色苍白，周围的人还在不停向他嘴边灌酒。我能清楚地看出那些人的眼底带着不屑。陈景行喝不下了，手中的白酒杯掉到地上，却引来了合作方的不满。也许是喝多了的缘故，合作方开口便是嘲讽：“陈先生心不诚，看来这次合作也没有必要。”此刻陈景行额头已经满是冷汗，我向前跑去，他余光看见了我，轻轻朝我摇头。我看着他陪着笑，合作方却得寸进尺，让他将地上的酒舔干净。赤裸裸的羞辱充斥着我的大脑，也打碎了陈景行最后的自尊。他咬牙想忍下，刚准备蹲下身子，却被从身后跑来的我拦住。那时我知道，我托起的不只是他的身体，还有他最后的倔强。张总，您看这酒我就替他喝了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。我能轻微感受到陈景行在身后扯我的袖子，我递给他一个放心的笑容。白酒烈，灼烧感刺激我不断咳嗽。张总来了兴趣，他有些不依不饶，说着还伸手抓我。陈景行眼疾手快地把我拉到怀里。张总，这合作您觉得还有必要继续吗？少年单薄的背影把我圈在怀中。张总来了脾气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陈景行薄唇紧闭，一向卑躬屈膝的少年，
眼底第一次闪过阴戾，给我滚！他的声音不大不小，却听着让人不寒而栗。张总愣了愣，又反应过来，小子，年龄不大，脾气不小心，你爸没教你的规矩，老子今天就给你上一课。酒瓶砸下来时，我将陈景行推开了，头上传来剧痛，温热的液体让我眼前开始涣散。陈景行过来抱我，却被人踢开。那天晚上，大雨倾盆而下，少年拖着伤痕累累的身子和晕死过去的我，在大雨中发出对命运不公的嘶吼。自此，他像入魔了一般谈项目、签合同。我们搬进新家那天，他单膝跪地，拿出那枚我很早便喜欢上的戒指。许攸，我不想叫你姐姐了，我们在一起吧。他的声音坚定有力。我比你大6岁，你确定吗？他抱住我，女大3抱金砖，我这抱了2块，是我赚了。我笑了，说他油嘴滑舌。他也笑了，说他终于实现了梦想，事业爱情双赢。我是被思月的电话叫醒的，他说他都准备好了，就等我什么时候下令反击。下周1吧。我揉揉疲惫的眉心，口渴去找水喝。门铃就是在这时响的。我拖着摇摇晃晃的身体去开门，一个巴掌落到我的脸上，火辣辣的疼。我瞬间清醒过来，门外站着张若彤，她红肿着双眼，一看就是大哭过。许攸，你真恶毒啊！现在整个学校都知道了，要让我退学。嘴里蔓延出血腥味。他刚那一巴掌用足了力气，我深呼吸，强迫自己不要动手，然后拿出手机报警。一气呵成，张若彤伸手来抢我的手机，我侧身躲过，然后扔下一句：敢做别不敢当啊！然后关上房门，任凭他在门外尖叫辱骂。不过10分钟，警察便来了。我顶着红肿的脸坐在调解室里，不接受调解。他今天敢上门打我，明天就敢用刀捅我。我用冰袋敷着脸，慢条斯理地和负责的警察交谈。话音刚落，陈景行就出现了。他站在门口，身上的西装有些凌乱。许攸，彤彤呢？他说这话时，眼睛死死盯着我。我扫了他一眼，被抓了。许攸，他还是个孩子，你跟他计较什么？他皱起眉头。哦，孩子，麻烦陈先生告诉我，他多大了？未成年。那陈先生包养未成年不是犯法吗？警察叔叔，这还不抓吗？我挑眉。警察似乎看出来了我们之间微妙的关系，出声打断：这位先生，你来有什么事情？被关着的是我。陈景行愣了愣，妹妹，她还小不懂事。这位是我妻子，家庭矛盾，尽管不劳烦您了。许小姐不同意和解，所以即便是家庭原因，还是出于其他关系，大人都是犯法的。警察自顾自地说着，我像一个胜利者，打量着陈景行，又转头看向警察。该拘留你们拘留，和解不可能。如果有其他事，我一定配合。警察叫我签了字，然后送我出去。路过陈景行，他抓住我的手腕，他的眼尾泛红。许攸，求你放过彤彤。纵使经历这么多事情，可如今听到他这般为了情人求我，心脏还是不免的刺痛。我抽出手，滚！走到警局门口，又想到什么，陈景行就站在不远处，目光复杂地看我。陈先生，你不是说要起诉我侵犯肖像权吗？刚好您不离婚，我也起诉了，法院应该快要传唤了。我们法庭见。我走出警局，阳光让我睁不开眼，我抬手去遮阳光，眼角滑下一滴泪。张若彤被拘留了，同时学校在得知后发出了退学通知。我回到学校，一时之间很多人凑上来问候，都被我挡了回去。陈景行不知怎么想的，
撤销了对我侵犯肖像权的诉讼。我住到了学校宿舍。开庭那天，恰好是张若彤结束拘留的日子。思月来接我去警局，我化了一个艳丽的妆容，镜子中的我很好看。思月站在身后，许攸，你马上就可以做回自己了。官司赢了，我如愿和陈景行离了婚。从法院出来的时候，他叫住我，许攸，你真狠心。我停下脚步，没有回头。是你逼我的，我们是怎么走到这个地步的？他追问。我没有回答他，转身朝反方向走去。陈景行净身出户了，房子、公司归于我的名下。我解散了公司，将一部分财产捐给了福利机构，然后回到学校开始上班，好像曾经的10几年都像做梦一般。陈景行失去了所有，张若彤被从乡下来的父母强迫带回了家。他求陈景行救他，可陈景行一无所有，他如今连自己都保不住。陈景行来学校找我时，是我没有想到的。他憔悴了很多，眼睛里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光彩。许攸，我们谈谈。我礼貌地将门关上，不用了，请滚。他伸手去扒门，就这一次，以后我不会再来烦你。再次踏上和陈景行回小县城的路上，一切早已物是人非。外公留下的老宅子前些年被拆迁了，那里现在新建了一所小学。我和陈景行站在门外，里面彩旗飘飘。他忽然出声：“姐姐，对不起。”我身形晃了晃，没有说话。他继续自言自语道：“你说的对，我这种人不配得到爱。10几年了，姐姐，其实那会，我只是觉得我们在一起太久了，太了解彼此了。在面对新的诱惑时，我鬼使神差的上钩了。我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无济于事。姐姐，如果回到10几年前，你那会儿还会带我离开吗？”他认真地看着我，我抬头撞上他的眼神。不会，陈景行，你就应该一辈子活在黑暗里，因为你这种人不配在阳光下生活。他笑了，笑都悲伤。我后悔了，许攸，回不去了。陈景行，我说罢转身离开。我再也没见过陈景行。再得到他的消息，是他自杀了，在狭小的出租屋里划破了手腕。被发现时，尸体已经呈现了巨人观。警察找到我，说在他尸体的旁边留下了一封信，是给我的。我打开，信上只有一行字：“许攸，谢谢你。”我将信扔到垃圾桶。18岁的陈景行很爱许攸，他爱了许攸10年，可是只有10年。思月找到我，死缠烂打说要一起去旅游。飞机上，他闭目养神，同我讲最近又接到的几起官司。半晌，他问道：“所以，爱到最后都是些什么？”我摇头，看向窗外。爱到最后是算计，是背叛，是原告被告。我闭上眼小憩。梦里，那个盛夏，梦里，陈景行和我擦肩而过，而我们永远都不会再有交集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